哟，今晚怎么不玩游戏？哥，因为我明白了，你一直在为我好。从今以后，我会努力戒掉网瘾，早睡早起，健康，好身体。老弟啊，你终于领悟到了，加油！早点休息。加油。我电脑没关机，我来给他关机。加油！加油。你怎么这么烦啊？玩一把就睡，有病啊！过来，早点睡吧，老弟。别烦我了，我赢一把我就睡。赢一把你就睡是吧？对。行。你到现在没睡吗？我不说我赢一把就睡吗？我还没赢呢。赢了。你先别睡。滚！今天是端午节假期最后一天了，你看咱们带老妈出去逛逛街，给老妈买买衣服吧。你有病呢？我一夜没睡，买个球买。老妈，老弟要给你买球。买球？今天是端午节假期最后一天了，你看咱们带老妈出去。老妈，温柔一点。好了不，老妈？行，那咱们逛街去。走吧，老弟，没事，逛到晚上就回来了。